人道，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得名得风。曾子三省，克族悌己，黄香整亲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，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，兄友弟恭，今有吕坤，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德后辈，家言义行，婆媳妯娌，不得有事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，空中造谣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故琴瑟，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幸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砥士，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弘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人秉德，以化宝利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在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代旦，精进不懈。犯言直谏，堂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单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忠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孟子信善。日月昭昭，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耳，万世长存。齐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俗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字诀，守乎一城。孟子信善，四端之发。心别义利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苏武困胡，历19载。汉节手握，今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云雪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诚义守，佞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一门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钟。宋末三杰，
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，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，奈何已逝，独忠义心。公常仔细，八卦如会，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现圣贤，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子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，四读八邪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，金碧垂世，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敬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雕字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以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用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96乾坤，彼岸同灯。轻灾勿呼，时叩首，一叩再叩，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领导齐路临山地，拈花印证讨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木垂玉县，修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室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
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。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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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们，后学今天学习到此，谢谢。感谢师顶前贤为我们导读。
好，点燃师，各位贤贤大德，大家晚安。大家晚安，再感谢见。贤贤慈悲，感恩。大家晚安，再见。见。好，拜拜。感恩哦，父亲的慈悲，感恩点燃是慈悲哦。好，大家晚安。领证晚安领证晚安。老师晚安。好，大家晚安。晚安。各位贤贤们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坛主，各位道亲啊，大家晚安啊，晚安。再见了，再见哦。